你们大家也可以根据各个部门的实际情况来说一说。营销呢是我们的短板，这归根结底是钱的原因。人家是带大资本进入的，可以任意的无止境的烧钱，但是我们不能烧也烧不起。但是越是不烧，我们输的概率就越大，它也很容易成为困死我们的死循环。我也看了唯一派的商品，他们涵盖了轻奢线和大众线，什么人的钱都想赚。我觉得我们可以走差异化的路子，就是放弃某一类人，把定位给做精准。侯总，你看，根据我们的数据分析，我们的大部分注册用户都是年轻白领。资料迅速做一个追踪系统上涨了10%。接下来的工作重点呢，在做现有客户的同时，我也想开拓新客户。你先别着急发展新客户，这次繁星呢打了一个漂亮的翻身仗，有不少互联网公司主动找我接洽，我也会慢慢的把一些客户呢过渡给你。但你现在的工作重点还是死守繁星。死守，对，一般来说呢，繁星在市场上冒了头，那你作为客户经理呢，就是要打好防御战的事，干掉竞争对手。对你而言，繁星就是新客户。也就是说，繁星本来是块硬骨头，被我们包装成了肥肉，现在也有其他人看上这块肥肉，而我要守住这块肥肉。没错，维护好和繁星负责人的关系，另外呢，深入的了解繁星目前的境况，把自己当成繁星人，站在他们的角度为繁星寻找未来。对了，于家安呢，这次在危机处理工作当中表现突出，有能力有担当。陆总呢找我谈了话，说破格提升他为副总监。大家没意见吧？没意见那就散会了。我有意见。繁星的危机公关，我们都参加了。对，于家安是解决了安安，可是安安本来就是他自己捅的娄子，他不应该解决吗？既然要破格升职，那我们在座的每一位都应该得到同样的待遇。凭什么只有他能坐火箭？凭什么？你有这么多问题啊？这样好了，我给你权限，你直接去陆总办公室问他不就完了？从28岁到32岁，我在这家公司勤勤恳恳工作了5年，才做到总监的位置。你才来几个月，就快和我平起平坐。果然还是空降兵来得快啊！对不起，有的人干一辈子也就是个普通上班族，有的人3、5年就能做成高位。这个社会什么时候是靠活的长短来给能力打分的？你是希望我主动放弃吗？对不起，副总监我领了，我努力我奋斗，当然也是为了快速往上升，这是我应得的。请总监以后继续指引工作。喂，陆总，您不在公司啊？啊，我不在公司，怎么了？有事吗？我想问问您，副总监是我凭实力拿到的吗？要不咱们见面聊吧？我在郊外，我发定位给你。你下班过来找我一趟。
好，今天大家也辛苦了，咱们会就开到这里。所以，好，真是没有意思。坐。怎么样？都打过麻将吗？我从小是被我爸抱在怀里打的，我是看大的。咋了，赌神？所以就能看出人民群众的经验和智慧了。甭管包里有没有钱，上了赌桌以后，一定要装作一副财大气粗的样子。气势不能输。这和我们今天的会有关系吗？有啊，我们现在的问题是包里边没钱，但是有可能对家的包里边全部都是钱。我们到底是要哭穷，还是要装作一副财大气粗的样子出来？财大气粗。自建洗衣工厂和物流体系以及配送仓，我都已经筹划了很久了。我打算立即启动这个计划，你们两个有没有问题？这是你最初做繁星就开始布局的事情，如果你觉得时机到了，那就做吧。可以做，那要不要等到进了 A 轮之后再做？这是我们 A 轮的筹码，如果我们不带上赌桌的话，资本都不会搭理我们。那营销这边呢，也需要钱呀。营销的钱也得花，分步投入吧。先进公关公司，配合我们融资的节奏，打好第一枪。只要融到资了，就不愁没有钱充门面。行，赌呗，反正天塌下来死不了人，大不了卷土重来。乌鸦嘴。我问一句啊，公关公司不一定属于嘉安团队吧？当然了。那行，散会吧。我相信呢，早晚有一天，我们一定可以从这里走到对面去。我们是走到对面来了，可为什么却觉得我们越走越远了？亲爱的，我刚刚在开会，打电话我没接到，怎么了？你上次不是说想了解我们公司市场部规划吗？喂，陆总，我到了。哪个棚？行，那我找找看。好。这个大不大？这个是不是很大？陆总，哎，来了，过来吧。这可真是偏僻呀！你们是怎么找到这儿的呀？不多，叫于阿姨。你是抓娃娃阿姨吗？抓娃娃阿姨，这么可爱的名字啊！你就是嘟嘟吧？常听你爸爸提起你。我也常听我爸提起你。哎，嘟嘟，爸爸跟你是有秘密的。嘘。咱们要不要请于阿姨跟我们一块摘草莓？好。陆总，你还有这爱好呢？啊，嘟嘟最近呢，突然对采摘感兴趣了，我就想，干脆给他弄一片采摘园，这样呢，周末他能够玩得去处。行吧，那我和你们一起吧。真的。好，来。嘟嘟，你看，你的没我的可爱。你这个小坏蛋！别跑，我要追到你了！哎呀，阿姨退！别跑！好了。啊，谢谢。脸上有土。
你别动。陆总，嘟嘟困了，我带他上车睡一会儿。好。嘟嘟不怕啊，来。 咱们喝茶吧。这儿还能喝茶呀？我这后备箱里面茶具、水壶、桌子、椅子什么都有。以前没离婚的时候啊，工作完一天，疲惫的回家又无人诉说，待在家里呢更不安心，老觉得自己喘不过气来，所以啊，经常半夜一个人开着车上高速，跑到郊外来，找个没人的地方看看星空夜海。 享受片刻宁静，听着都觉得好孤独啊！我40岁人生最大的感悟就是孤独。无论到哪儿，你都必须是顶梁柱。在家里，上有父母，下有孩子；在公司呢，上有客户，下有员工。到哪儿，都只是一个人。 我记得你第一天来公司上班，把小米堵在茶水间里，正气凛然地跟他说：“你这个人啊，根本就不喜欢办公室斗争。”当时我就觉得，这姑娘不错，有潜力。果然，没过多久你就干出了成绩。我很欣慰，这说明当时我没看错人。其实，当时我自己都没什么把握。 这份工作唯一感兴趣的就是做方案这一件事情而已。危机公关、服务甲方、勾心斗角，我并不喜欢。其实，工作和爱情很相似，合适比热情更重要。就像我让你做副总监这个位置，就是因为你合适，而且只有更大的挑战、更大的压力。 你才能成长得更快。我相信你能做好。可是我会有压力。同事们都知道，这次我做副总监是你钦点的，办公室就是无事生非的地方。我想，这会儿就有流言蜚语在各种小群里已经传开了吧？会有什么流言蜚语啊？嗨，说什么的都有。之前还说我破坏你婚姻，还说我是你的空降兵，还说什么？ 反正什么乱七八糟都说吧。是不是说我喜欢你？对呀，怎么可能？一点捕风捉影的事儿就能夸大成什么样子？职场就不能交心吗？不能崇拜吗？不能有帮助或者被帮助吗？可是我确实喜欢你，而且就是那种喜欢。不过。 这跟我让你做副总监没有任何关系。我喜欢你这件事，你不用有压力。什么时候你也觉得喜欢，也觉得合适的时候，再回答我。 你跟我说完分手以后，我感觉好像突然之间松了一口气。我心里想，于佳恩，你终究还是说出来了。生怕撑到结婚就甩不掉我了是吧？你知道张成对我说过的最后一句话是什么吗？他说：“许耀，我求你放过我。我不是怕甩不掉你，我真的怕我一心软就犹豫了。” 就再也舍不得松开你的手，所以说我想放过你。像那样的日子，如果再过下去的话，咱俩迟早就变成仇人了。其实那个时候我们俩呀，就像两只刺猬，想抱在一起互相取暖，但是却总是互相伤害。
陆总，我觉得不对。婚姻不应该只有合适，更重要的是爱。你有爱，你遇到了100件倒霉的事情，你都会觉得还好。可如果没有爱，就算是遇到100件幸运的事情，你也会觉得我真倒霉。这么长的一辈子，我们还是要努力的去找独一无二的爱情。这么正式约我喝咖啡，还不在公司附近，让我猜一猜是公事还是私事？掐指一算，公事。郝总，我们部门其他客户经理教我说，见客户都得带礼物。可我想来想去，咱们这关系送什么也不合适，干脆以后我在张总面前多说说你的好话得了。于经理啊，哦不对，于副总监。这当上副总监，知道我是客户了？没有啊，我心里一直都知道。那不是因为我们关系好吗？所以没那么多做矫情的事儿。再说了，挣钱的甲方遍地都是，有趣的朋友万里挑一呀。哎呀，我是真没想到啊，你于家恩也会为了拉拢客户，变成这副嘴脸呢。那郝总您看，繁星最近手里也有钱了，你们打算花多少钱做市场？你们这一个个的怎么都跟豺狼虎豹嗷嗷待哺啊？这刚有点钱就一门心思想把我们吃干抹净啊！一个个什么意思啊？还有别人打主意啊？多着呢，突然间杀出很多公司都要成本价给我们做服务。哎，我心说怎么着，你们都是做慈善的吗？我们穷那会儿怎么没见过雪中送炭？具体多少钱还要根据效果来看，可多可少。关键是现在跟竞争对手打仗呢，气势肯定要做出来。哎，你们和张青他们签的是什么合约啊？你认识他？打标的时候见过几次，圈子就这么大，彼此都知道对方的。不过我们没私交的，一看就三观不合。就是项目合约，项目已经完结了，我想换个团队，但也只是我个人的看法。我们有专门负责市场的合伙人，最终还是要跟他商量的。毕竟对你们也不是很了解嘛。亲爱的，了解可以慢慢建立嘛。这样，我可以不挣钱，先帮你做一些基础的业务，让你看到我们的诚意和实力啊。真的？我可以先做个案子让你看看。我呀，就是相信你们的未来。当然了，最主要是相信我们时尚圈出了名的苏大主编的实力。你也知道，我是一门心思呢，想把繁星做出来。我这个人呢，做什么事儿都是只能成功，不许失败。现在繁星形势大好不说，再不济还有我爸那边资源撑着呢。苦穷难也就这一阵子的事儿。那当然了，以前一本快停刊的破杂志，到了你手里都起死回生了。更别说现在在风口上站着，你不飞，谁还能飞啊？好好做，一定要用实力说服那2个合伙人，以后肥肉都是你的。请。我还有点事儿，我就不能送你回公司了啊。行。郝晨实，你等一下。又怎么了，姐姐？我在学校那儿看到了帕洛西汀，那药是有明显焦虑症患者吃的，你知道这事儿吗？你也知道他这人死撑要面子，既然知道了，别把这事儿捅出去啊！万一以后繁星做大了，他这种情况可不适合融资。什么时候的事？和我没关系吧？这我就不知道了。他跟你分手那几年，跟谁都不联系。我也是跟他做了繁星，才知道他长期失眠，靠吃药抗压，有的时候还吃安眠药。他不能总这样下去吧？我了解过了，那药要是吃多了对身体不好。没事，多关心关心他。我说千万句，都不如你说一句。走了。
王总，这位陈总是我们自建洗衣工厂的总设计师，所有的设备和流程都是他负责规划和购置。我希望你们今后可以好好配合，尤其要注意在第一工期的施工过程当中，一定要注意精准设计和设备预料。是啊，这厂房1000平看起来大，但是设计不合理的话，会造成很大的闲置和浪费。空间利用率最大化，复杂的事情简单化，员工不走回头路，衣服不走重复路。哦，对了，还有就是一定要快，一定要在 A 轮融资之前，让投资者看到我们洗衣工厂的优势，让他们对我们有信心，为我们的融资加分。阿姨，快走吧。哦，谢谢小豪。这家店呢特别正宗，但是就是没有包间儿。没问题，这就很好了。那像这个活，我第一次接。你看你这整这么破费，太多了。这必须都得点上啊！张青啊，出差的时候啊，你肯定一个人很无聊。我呢就经常带你出来吃北京的好吃的啊。那好，那我就经常的不客气。不用客气，咱是自家人，客气啥？小好啊，你呀，真的想娶我们家芬芬？张青，她愿意嫁，我娶。但是有个情况呢，你不一定知道。我女儿啊，这一辈子可能都不太想结婚。但是呢，她是听我和她爸爸，只要我和她爸爸一劝她，她马上改变主意。那你们一定要好好的劝劝她。我们那边呢，是这样，养个女儿，吃穿用度很费钱的。我们家条件呢也不是很好，她来北京上大学的钱都是我和她爸爸借的。太不容易了，以后啊一定得好好的孝顺你们。但是呢，我们那边有一个风俗也不太好，那是没办法。每一家只要是嫁女儿，那个彩礼呀，要的比较多。哎，但是你放心，我不是说我在这卖女儿啊，主要我们那边呢是想看看男方的诚意。那阿姨，这个彩礼费要多少才能看出诚意呢？你怎么着也得2万。小好，你真会开玩笑。我女儿一年都能挣几十万，2万你想娶她，你拿得出手吗？跟你说，20万。我看工厂那面在进设备了，他们还挺快的。对啊，10几道洗护和消毒程序，让用户更放心。我们还会扩建洗衣工厂，工厂线也会开辟出一条互联网线上洗衣业务，也算是有自造血能力了。这钱花的值，还挺好的。哎，我最近一直在思考你说的对于繁星的精准定位的问题啊。这是商品部的买手们对于唯一派的服装风格和品牌的竞品分析报告，我看了一下。难道你们都会觉得我们应该死守中高端市场，而放弃掉大众的产品线，来跟唯一派做差异化？对，因为他们更有钱，可以两手抓，我们没有那么多钱，就把一只手能抓住的做好就可以了。哦，我倒觉得不对啊。虽然我没有论证，但是直觉告诉我，我们应该守住大众产品线，而放弃掉中高端市场。死守低端市场，与其说是低端市场，不如说是更为细分的市场。去除掉所有高大上的假象，只为普通白领而服务。可是许耀，我们为什么要租大家买得起的衣服？如果是我租衣服，我肯定是想租我买得起的呀。所以你并不是繁星的受众，你不能穿着奢侈品去指导那些每个月7、8千块钱工资的人应该怎么穿搭衣服。可是我不想走低端路线。说实话，我一个时尚圈出来的人，我不想让别人嘲笑我的品味和审美。市场没有低端和高端之分，我们现在是在做生意。
不是在作秀啊。晚上有时间吗？有。我想看个电影，要不我们一起看？你笑什么？啊，没有。那这样吧，关于繁星如何做好精准市场定位的问题，我们再好好想一想。毕竟，这也是我们和竞争对手作战的策略之一。小好，吃半天了，你怎么不说话呀？我怕我说错话。你要说呀，你说了我才能知道你真实的想法。那我说了，20万彩礼费，不可能。您口口声声说不是在卖女儿，但是你就是想趁着家里人在捞你，我很心疼她。我心疼她那么努力的想好好过自己想要的生活，但是你们就是不放过她。你们家什么情况我不清楚，但我看得出来，张晶在您的眼里更像个摇钱树，而不是宝贝女儿。小好，你这么说话，阿姨不喜欢听。我知道，其实你根本就没有想娶我们家芬芬。我就跟你说吧，我儿子，我的亲儿子，娶了个1年才挣几万的姑娘，彩礼费我就花了20万，我都能花20万。你们这些大城市的人怎么这么抠门呢？20万如果花在他身上，我会给，但您跟我谈条件，我不会给，因为它不是商品，不该被您这样明码标价。阿姨，您刚才跟我说的话，我不会告诉他。但我们一会儿吃完饭，我就送您回去。你要是不高兴，现在也可以骂我一顿，但是毕竟是我把您叫出来的，我必须得安全的把您送回去。好，好，吃吧。吃。没事，还剩点，你吃吧。今天看什么电影？徐阳，你给我说清楚，什么叫你借的钱和我没有关系啊？今天咱们能不聊这个吗？不能，要不是李面欢告诉我，你是不是打算瞒我一辈子？我就是朝我姑妈借了点钱，这个我自己能还。我们结了婚，你借的钱就是夫妻共同债务，怎么就和我没有关系了？你好歹跟我打个招呼吧。李佳安，我今天真的很烦，我不想想那么多事情了，你可不可以让我安安静静的看个电影？那你慢慢看，我不打扰你了。徐瑶，自从你走了之后，我再也没有看过漫威的电影。
那一年没有看上的电影，今天终于看上了。这样吧，等漫威的新电影上了，你请我看，毕竟今天这个包场还挺贵的。好，我答应你，以后出多少部，我就陪你看多少部。好。哎，小安姐，你不也是漫威迷吗？当年跟你一起看漫威的人，现在还在你身边吗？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看漫威吗？每个人都有英雄梦啊，还需要理由吗？正因为我们平凡的生活中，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成为超级英雄，所以我们才看。那你的意思是，我也想成为生活当中的超级英雄？不是吗？我小的时候跟我姑父出去逛街，看到乞丐就往他的碗里边扔钱，我就问他，我说我爸呢每天在工地上打工是靠自己的力气来换钱，你有文化，你是靠知识来换钱，小卖部的老板是靠商品来换钱，那乞丐是靠什么来换钱呢？我姑父就告诉我，他是靠尊严来换钱。后来我就明白一个道理，这个世界上没有躺赢的人生，每个人都是拿着自己最珍贵的东西去换钱。我现在拿什么换钱呢？拿时间，拿精力，拿想法，拿所有能想到的一切去换钱。你就那么想换钱吗？钱也不是说万能的，但是对于我来说呢，多一点钱就多一点安全感，让我觉得做一个好儿子，乃至于以后做一个好丈夫、好父亲，都多一点底气。你笑什么？我刚才想，我要是有特别多的钱会怎么样？结果你说有钱可以让你有底气成为一个普通人，可对我来说恰巧相反。相反，你不想做普通人？对啊，可以让我有底气，不去做一个母亲、妻子、女儿。我会去追求梦想，我也想去出国读书或者环游世界。我还想找个地方去支教，还想去世界上不同的地方去探寻不同的服饰风格。唉，你说对了，有钱可真好。对了，我今天穿的衣服也是你们繁星上面做的。怎么了？你是真心喜欢繁星，还是说有了终身会员之后不用白不用？把你的会员收回去。那你为什么愿意成为我们繁星的用户？像我这种收入不高的职场女性，也有每一天换一套质感看上去不错的衣服，假装自己活得很好的需求。但要是买的话，无论是经济还是我租来的房子的空间都承载不了啊。租衣服是个不错的选择。那你们那个张总是不是一次都没有体验过繁星？张总天天接触的都是总监以上级别的中高层，他对自己服装配饰要求非常高的，怎么可能租别人穿过的衣服？只是因为别人穿过，所以他就很介意。其实我们的自有工厂很快就可以投入使用了，消毒、洗护都是很专业的，比你们洗得更干净。但是像他这种收入和年龄的人，早就在不断的试错中找到了自己的风格，会长期的依赖某些适合自己的品牌，很难去撬动他那样的人成为你们的客户的。怎么了？所以我在想，我们繁星可能需要重新定位了。说句难听的，就是我想只针对下沉市场，服务好那些月收入差不多1万左右甚至以下的那些女性，而并不是所有女性都去服务。我认同。我在准备繁星的年度方案嘛，我给我们公司女同事都买了1个月的会员体验。我发现对繁星的满意度是和他们职位成反比的。高薪高位的女性呢，对自我层次认知比较高，可能从概念里就无法认同和别人共享服装。干嘛？没有，我只是觉得把繁星的营销交给你，我很放心。你等一下啊，我来录音。
你再说一遍，你再说一遍。说好了，年度营销交给我来做，算是我拉来的客户，我是有提成的。需要啊需要，终于也能在你身上赚到钱了，快点。我答应你，于佳恩，繁星的年度营销交给你，但是你要拿出一套打动我的方案出来。知道了。吃吧，都凉了。陆总，这么巧？早啊，陆总。早。陆总，你应该是喜欢易家恩的吧？那苏总您呢？你是图许瑶能帮你创业，还是图他这个人？当然是都要了。我比较简单，我只图人。那我们就各自努力，就当是互相帮助。那你得谢谢我们，我已经向于家恩表白了。真的？他怎么说？现在怎么说不重要，就像你说的，我们要各自努力。郝总，出什么事了？这么着急？苏毅找了一家广告公司，先切走了双微运营业务，早上传合同到系统里才告诉我。绕过你和徐瑶吗？他倒是有这个权利的。关键他这么做，我夹在中间就很尴尬。人家那话说的可好听了，说要把这个运营业务碎片化分出去，然后多尝试几个服务方，这对我们公司将来这个营销业务找到一个长期的合作伙伴有好处。他是冲我来的，我退出他就能公平对待我们公司。这跟你退出没关系。如果因为你退出，这事儿就给光谱做，那反而显示他小家子气了。我觉得这样，你们呢先按兵不动，反正双微业务也没多少钱，你们需要的是个年单，对吧？佳恩。对啊，我觉得。你看，这个就叫潜意识。你继续说，佳恩。于佳恩，我们走。怎么了？出什么事儿了吗？双微运营是营销计划的一部分，你现在找了个服务方，把合同都聊得差不多了，我竟然都不知道。最近你一直在跑河北的工厂，我没找着机会跟你说。这个游云啊，我认识他很多年了，比较信得过他。那双微运营的业务呢，他只收了一个成本价，1年下来也没有多少钱，我就自作主张了。所以，这不是大业务小业务的问题。那是什么问题啊？市场和销售板块是由郝晨石来负责的，我们应该尊重他的权利。哎，郝总，像你现在这样瞒着他，悄无声息地把他本该做的事情给定夺了，这在公司的流程上就是错误的。到底是不尊重郝晨石，还是不尊重32楼的于佳恩啊？这跟于佳恩有什么关系？当然有关系了。
你跟郝晨石打什么算盘？难道我还不知道吗？一个想给张青开绿灯，一个想给于家安开绿灯。营销这事儿我要是不管，32楼都要成繁星的太子爷了。首先，我们必须要承认啊，人家的营销确实是给我们带来了用户的增长，带来了现金流，带来了市场认知度。你在这里话里话外暗示别人是通过走后门来拿到的业务，现在说这个还有意义吗？反正你就是要帮他们说话了。像你现在这样压着郝晨石，你让他以后怎么放手去做事？这就是合伙人即将要崩坏的前兆啊！就因为我不让于家恩做商业业务，我们的关系就要崩坏了。我现在没有在跟你说于家恩，我说的是我们。我们作为合伙人之间，难道不应该互相信任、彼此尊重吗？如果大家都有了小心思，有了越级操作，这就会为以后的崩坏埋下隐患。我在意的是这个。对，我就是有自己的小心思。于家安没到32楼的之前，我什么心思也没有。我才不管什么管理流程，我也不在意营销是哪家公司做，我在意的就是于家安。难道就是因为她是我的前女友，连同她的公司都要失去公平竞争的机会，对吗？哪怕他们是最适合我们的，我们也可以放弃，也可以不管不顾呗。开会呢？什么事儿啊？我找许耀，他们说在这儿呢。要是不方便，去我办公室说。干嘛发那么大火啊？他是大股东，又是创始人，我那点干股，他想操盘就让他弄呗。决策层推新政，大家都拍手叫好。散会之后，各回派系，互相鄙视。一个队伍里边几个领导价值观不一致，对于执行的力度不一致，对于执行的标准不一致，还有人从中作梗，制造麻烦。落地的时候彼此消耗，于是，一个项目死翘翘。拜托你，女人是要靠哄的，不是跟她讲大道理的。你这个时候跟她讲一堆大道理，你只会激怒她，就不能低声下气的哄哄她。我现在不是在跟她谈恋爱啊，大哥，我现在跟她搞创业。那创业的路上免不了就是有崎岖坎坷，免不了就会有纠纷、有误会。难道她每次闹情绪的时候，我都要去哄她？那干脆公司别做了，回家过日子好不好？他跟别人不一样啊，许耀。我知道他跟别人不一样，正是因为他跟别人不一样，所以更不能现在去哄他。还有，管理公司不是你那一套管理备胎的理论。你知道啊？许耀，快来，快看！我相信呢，早晚有一天，我们一定可以从这里走到对面去。许耀，你希望未来的繁星是什么样子的？我希望他，无论是发光发热，还是衰败没落，都不要有难堪的背叛。不要去改变每一个员工的家庭轨迹，哪怕是告别，也要好聚好散。我尊重他，感谢他，所以我更加不能用那个管理备胎的方式去对待他，这样对他来说不公平、不厚道。你什么时候知道？自从他知道我跟于家恩的关系之后，一切都变得不一样了。如果我还不知道，那不是要傻，那是坏。怎么就坏了？我明知道他喜欢我，但是我从来也没有想过要对这份喜欢负责任。然后我还借着他对我的喜欢顺水推舟，在工作上面占尽便宜。当他作为我的合伙人跟我发生分歧的时候，我还要假借男女之情，让他冲昏头脑，做出让步。你说这不是坏事是吗？
我发现我跟你讲大道理真是讲不过你。像你刚才这么说，那我简直就不是人。行了，不用贬低自己来安慰我。你们聊吧，我先出去了。不好意思啊，不应该跟你发脾气。不是因为于家安是你的前女友，他们光谱就失去了公平竞争的机会，是因为我喜欢你，徐耀，我喜欢你。我是你的合伙人，但我也是个女人，我没有办法看着你的前女友出现在我们俩辛辛苦苦打拼的公司里，看着你们开会时的默契，看着你们了解彼此的喜好和习惯，看着你们一个对视就明白对方的样子，还有你担心他，替他说话，站在他那边的样子，我不想看。我知道，你知道。你说那会儿我们认识的时候，你就喜欢我了。那你又知不知道，那个时候我连自己都不喜欢。我很感谢你对我的这份喜欢，但是非要有但是吗？我觉得，对我而言，对繁星而言，我跟你作为搭档是最长久，也是最健康的关系。繁星是你给我的一个支点，我会全力以赴，把它变成回馈这份太爱的礼物。如果，我是说，如果有一天，繁星不再是你的梦想，我也尊重你的决定。太爱，回馈，徐耀，我认识你这么久，我还真的不知道，原来可以说这么多莫名其妙的词。所以，虽然没有修成正果，但也还有肝胆相照的江湖义气。毕竟在我们人生中最重要的那些年，都有彼此的参与。哎，你这宝贝女儿怎么回事啊？昨天大半夜的突然从北京跑回来，你看看这都几点了，也不起来吃点东西，叫她也不搭理人。30多岁的人了啊，还是什么孩子啊？我在他这个年纪的时候，他已经是极度起伏了。30多岁怎么了？30多岁也会摔跤，摔跤也会痛。哎，我说你这当爹的真够轻松的啊，也不去关心关心，也不去问问。他既然想躲起来哭，你干嘛要问他呀？哎，会不会是他经营的那个什么繁星没钱了？你什么时候见到过你的女儿因为钱的事情发愁过啊？不是因为钱，那有可能就是因为感情。她是不是谈男朋友了？我去跟他聊聊吧。
怎么跟徐耀表白被拒绝了？你这么惊讶干什么呀？你心里想什么，我还能不知道吗？我早就提醒过你，那个于坚不简单呐。前女友就那么迈不过去吗？前女友怎么了？如果感情真的是坚不可摧的话，会变成前女友吗？什么意思嘛？喜欢就努力去追，只要你能够找到他们两个走不到一起去的原因，那就是你的机会啊。这么说，你支持我？徐耀不错啊，是个潜力股啊。他身上有现在年轻一代男性最不具备的品质。你这回眼光好，我当然支持你了。他有那么好吗？你这么挑，都给他这么高评价，什么品质打动你的？他爱不爱你，他能有多爱你，我没那么看重。我看重的是他的责任感。艾哥，这是咱小区呢最后一套空房了。那个您看这装修算是咱小区最好的，你要是再看不上啊，咱就只能换个小区了。啊，不用，就在我这个小区。我再对比对比。艾哥，您看您是敲定哪套？你赶紧定下来，现在高峰期，好多人抢呢。我看重的是他的责任感。他不爱我，他再有责任感，跟我有半毛钱关系吗？99%的爱又能怎么样？生活照样给你打得稀烂粉碎，但是99%的责任感就不一样了。保证你一生幸福的，一定不是爱，而是责任感。不过呢，需要脾气倔，你一定要找到一个对的方式对症下药。对的方式啊？你都这么大人了，这谈个恋爱怎么还得老爸教你啊？哎呀，那以前都是别人追我，我哪追过别人呢？你还是不了解男人呐。许耀对他的前女友有愧疚感，毕竟那个女孩子啊，把自己大好的青春全部给了他，而他却没能给她婚姻。他如果没有愧疚感，这个男人还真要不得。所以你千万不要在工作上去针对那个女孩子，否则的话，许耀会把你看低了。真难对付呀！心里有对前任有愧疚的男人，感觉是永远都打不败的竞争对手。不如去想一想，那个前任教会他什么了，而最终又让谁得便宜了？你不会轻易放弃吧？我砸了那么多钱让你谈恋爱啊！我本来也没想放弃啊。还有啊，爸，最近我跟许瑶在工作上的分歧越来越多了。我觉得呢，现在把钱都砸在扩张啊、建什么洗衣工厂，我觉得挺危险的。不过我也同意了，但是繁星的定位，我不想让步。繁星的事物上，你一定要放小抓大，定位不重要，挣钱才重要啊。不过我得提醒你一句啊，如果许耀真的成为了我的女婿，那你就要放权退位了。如果他要是太不识趣的话，你得聪明点啊。咱不能既伤了心，又丢了公司啊。最好今天就能定，这样也不用耽误你跟许阳的时间老去帮我看房子了。欢欢，欢欢，来，你看，这房子给你定了啊！租金交了3个月，就在你哥他们小区里。回头啊，我让他提前给你买点生活用品，布置一下。
还挺好的啊，还可以吧？嗯，哟，这是佳恩啊。嗯，哎呦，佳恩，阿姨好，房子都订好了是吗？定了，许耀给定的，就在他们小区里。哎呀，这样他哥跟他住一块儿，我也放心，有什么事儿有个照应。佳恩，这次啊是欢欢第一次离开我和他爸爸这么长时间，以后啊，在北京的日子就拜托你和许耀了啊。阿姨您客气了，既然房子都定了，那我就不看了，那我先挂了啊。哎，别急，阿姨还有一件事情想请你帮忙。阿姨您说。是这样啊，我本来今天呀，拜托许耀去帮他妹妹买点生活日用品，床单被套呀，把房子给他布置一下，想让欢欢一下飞机呀就有家的感觉。许耀那我还不清楚吗？那粗心小子，他能买啥好东西呀？所以呀，阿姨就想，如果你今天不加班不忙的话，能不能去帮我们？行，阿姨我知道了，您放心吧，我本来就是打算要给欢欢去买点东西的。那就太好了，谢谢你了，佳恩，谢谢啊，再见啊。哎呀，真好。妈，你有点故意呀。哟，这你都看出来了，有那么明显？这个于家恩哪儿好啊，这么让你念念不忘。上次你哥在朋友圈分享了一篇文章，我关注了公众号。那文章上说呀，现在好多年轻人在北京创业，好多得抑郁症的。真的，哎呦，我担心死了。我就在想啊，你说一个人在外面，遇到什么事儿想不通、不开心的时候，这身边要有个知冷知热的，该有多好。那有了爱情，那就不一样了，是吧？爱情确实是良药，但是他俩凑一起，这良药有点苦口。苦口？好了，菜和汤都齐了。芬芬，对不起，又叫错了。不用对不起，这里也没其他人，你爱怎么叫就怎么叫。我看那智能烟皂很好用啊，你弟弟装修的时候，你可以送他一套嘛。我这2天呢，我就在想啊，你过去的那个男朋友，就上海那个，你们什么时候分的手啊？怎么了？他不是送东西给过我吗？而且全是高档货，我蛮喜欢他的。反正他比那个郝晨实好。我虽然没有你有文化，但我看男人看得很准。郝晨实就是油嘴滑舌的，说的比唱的还好听。如果你要让他割点肉放点血，不可能的。是吗？我觉得他挺好的哎。我本来呢是不打算结婚的，看到他诚意满满，我已经开始考虑结婚了。哎，你不也希望我赶紧结婚吗？你已经考虑好要嫁给他了？他条件很好啊，开公司当合伙人，很有前途的。有前途有什么用？他愿意给你花钱吗？还不如那个打工的，人家愿意把钱给你。郝晨是挺愿意给我花钱的呀，妈，你看那天请你吃饭，开车带你去兜风，这不都挺费钱的吗？你傻？一顿烤鸭能花多少钱啊？你想过没有？你自己一年都能挣多少钱？你要是嫁给郝晨实，就等于是夫妻共同财产了，你不就便宜他了吗？他是想娶你啊，但是20万的彩礼他都不一定出。哎，我是说假如我们给他提出了20万彩礼的要求呢？我看他看得很准的，他就是嘴上说说。
妈，你既然都开口了，怎么才只要20万呢？我1年挣多少钱啊？这一锤子的买卖，你给我定价定的也太低了吧？这怎么是一锤子买卖呢？你要看看郝晨实有没有诚意娶你。一个男人有没有诚意娶一个女人，就是表现在彩礼费上。你那么优秀，绝不能白白的嫁给郝晨实。喂，姐，怎么了？张强，我最后一次警告你哈，你有钱结婚你就结，没钱你就打一辈子光棍。有钱装修呢你就装修，没钱你直接给我住毛坯房。你别天天让你妈跑我这来打主意。我告诉你啊，房子虽然写的是你的名字，转账记录都在我这儿。让你小时候不好好读书，吃了没文化的亏。我告诉你啊，我就凭着这个转账记录，我可以随时起诉你，把房子给要回来。你再敢让我试试看！不好意思啊，我刚看到你的消息，我现在已经到了，你在几楼啊？亲爱的，来来来，这刷刷。
你不吃饭，你去哪儿？我去公司。妈，你以后呢，别再想着什么彩礼费了。我这辈子都不会结婚的，知道为什么吗？你婚还是要结的啊，那大不了我彩礼少要点儿。因为我为这个家已经牺牲的太多了，我不想再组建一个家庭，牺牲我自己，更不愿意拖累另一个人和我一块儿牺牲。从今往后，我只想对我自己好。我们养你，给你钱花的时候，我们都是任劳任怨的。哎，怎么到了你帮助你弟弟的时候，就像全家人都欠了你一样？我的人生是我自己的，我求求你们，你们放过我好吗？你的人生怎么能说是你自己的呢？你以前没有挣钱的时候，我和你爸爸什么时候跟你说过，你的人生是你自己的，你自己出去找吃找穿找用，我们没有说过吧？我们是一家人嘛，一家人你们就拼命的吸我的血，吸完了血还不够，恨不得把我骨头砸碎了嚼来吃啊！谁让你偷偷跟我妈见面的？你以为你是谁啊？真把自己当我男朋友了。喂，陆总。喂，佳安，你现在在什么位置？北四环这边。啊，那挺近的。你能不能去趟我家？你家？出什么事儿了吗？嘟嘟在家摔倒了，阿姨说她磕到了头，在电话里她又一直支支吾吾说不清楚，阿姨她可能吓坏了。我在杭州开会，我想拜托你去我趟我家，帮我带嘟嘟去医院看看。行，我知道了，我马上去。你把地址发给我。好。东西差不多了，你帮欢欢送到家里，明天我一早过去帮他收拾。不是，你等一下，你要去陆子杰家？你是不是好了伤疤忘了疼了？你忘了他老婆上次在公司楼下怎么对你的了？人家已经离婚了。他说你就信了？离婚证有给你看过吗？再说了，就算是真的离婚，就算是他真的离了，这才过了多久啊？你那么着急要往上凑啊？你哪位啊？这是我的事，和你有什么关系？不哭啊，不哭，马上就好。别怕，嘟嘟。疼不疼啊？不哭。多多怎么样了？哎呀，他一直在哭。多多怎么样了？现在还疼吗？疼。王陆总说的，先给他消了毒，包了一下。行，我叫的车在楼下等着了，我们先去医院吧。哎，好好好，我去收拾一下。多多，我们先穿衣服吧。多多不哭了，去了医院我们就不疼了，好吗？
妈妈。那陆子杰肯定是有问题，没问题的话，他能离婚。您好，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请稍后再拨。什么意思啊，张庆啊？给你打12个电话了，不接也不回消息，有这么对甲方爸爸的吗？离婚不是一个人可以做得到的，是2个人共同努力的结果。所以说，陆子健不是一个可以值得托付终身的人。好你个张春芬，你行你就这么对我是不是？行，我这什么女人没见过呀？就你这欲拒还迎这出，对我不好使，知道吗？神经病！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哎，把电话给我。你要搞清楚啊！再怎么说，你现在是我们繁星的门面，是吧？可不可以酷一点？给他打那么多电话干什么？就给他发一个呵呵的表情就好了。等他主动上门找你，是不是？对呀，我不打了，绝对不打。除非他主动回来求我。嗯，这就对了。哎，是不是啊？那陆子杰肯定是有问题的。我觉得挺好。哎，你凭什么嫌弃人家结过婚？你跟于佳恩在一起8年，跟离婚有区别吗？再说分手这事儿也不是你一个人，不还是你们俩人一起努力的结果？不是，我跟于佳恩分手，是我一个人努力的结果。哎，许耀，我真是挺佩服你的，你是怎么能做的这么伟大呢？啊，你明明爱着他，你还跟人家分手，分手了以后吧，你还替人操心，你可真是戏精上身的你啊！哎，干嘛？你知道苏一跟我表白的时候，我脑海里在想什么吗？我满脑海都是于佳恩，我真的好把她收回去。我把她跟了那个姓陆的以后，她就变成后妈了。她要帮着那个男人带孩子，你知道的，儿子长大了都要欺负后妈的，我不想他被欺负你，不要他当后。不是电视剧看多了你？我告诉你，许阳，于佳恩她心里有你啊，她看到了你那个药，挺担心你的。我说他为什么最近老约我吃饭看电影？搞了半天跟你一样，同情我，可怜我。心里头要是没你，怎么可能会可怜你呢？你看那张春芬，她就不会可怜我，因为她心里头就没我。张春芬，哎，手机给我，快！给你。我不想多跑动，给我吧。给什么给啊？放弃吧，好不好？你打了那么多电话了，人家都没有接，说明什么？烦你了。你看我跟于佳恩水火不容吧？我现在打电话给他，他马上就接。你混了半天，还没有我跟于佳恩有戏，你放弃吧你。你要这么说，我就赶紧打一个。
么样？不接吧？哎，亲爱的，不是什么情况啊？怎么就不理我了呢？啊！你要再不理我的话，我就想起你叫什么名字了啊！他在大街上还叫你张春芬来着呢。哎，发出去了，赶紧撤回！我告诉你啊，以后不许叫他张春芬。张春芬。昨天帮陆子杰带孩子没少受气吧？为什么要受气？哎，你想啊，人家爸妈刚离婚你就出现了，这得给人家孩子造成多大的心理阴影啊！肯定会觉得就是因为你的出现，妈妈才走的，得恨你一辈子。你想多了吧？多多那么可爱又好哄。哎，对了，昨天他还叫我妈妈来着。啊？不是吧？这孩子混蛋啊，没良心啊！亲妈前脚刚走，后脚就喊妈妈了。哎，你也太残忍了，人家亲妈现在得多伤心啊！那孩子现在是小，不懂事，等他长大了以后，肯定以为是你赶走他亲妈的，到时候就要开始复仇了。我跟你说，电视上都这么演的。你很闲吗？还有时间看电视？是啊，我专门看那些后妈带熊孩子被熊孩子虐的那种苦情戏。好吧，你说了算。你想说什么就说吧。青青，昨天晚上你去哪儿了？我加班啊。又是通宵啊？其实你的工作，你用不着那么拼，身体还是最重要的。我以前真的不知道，你们工作会那么辛苦。你说说我来这些日子，你哪一天没有加班？都是加到后半夜才回来睡觉，第二天早上7、8点又要去上班。真的，你的钱不好挣。行，我会注意的。其实昨天晚上我也没睡好，我想了一晚上。静静，你呢不要怪罪你弟弟，这件事情就让它过去了。我和你爸爸，我们自己会想办法的。妈，张强已经那么大个人了，你们就省省心吧。儿女都没有成家，你说我们怎么省心？你跟爸年纪都大了，你们就好好的安享晚年。只要你们身体健康，好好的，这就是给我们省心。青青，我向你保证，我替你爸爸也向你保证，我们保证一辈子不生病，不给你添麻烦。好。妈，这什么？给你拿点钱。我这段日子呢，我确实没时间陪你，我也没时间给你和爸爸买些什么礼物。你们拿这钱呢，就哪天有空去商场，给自己买点好点的衣服啊，别那么省。千万别把钱又给张强啊！你买了什么东西，发票你全拍照发给我确认。好，好。你这是要做青椒土豆丝呢？嗯，
于小姐现在的厨艺都快赶上5星级酒店了。为了削土豆，我手指都差点断了。老婆辛苦了。我答应你，等我们有钱了，我顿顿带你下馆子。刚在一起那会儿，这是你学的第1道菜。后来在外面吃饭，我也经常点，但好像做的都不是你做的那个味道。我都要看看你在里头到底放了些什么。你说你这也不行啊，这么多年了，那削土豆还能削到手？痛不痛？你等着，我拿创可贴。我包里有创可贴。这是什么？我在网上买的小丑道具，出门的时候快递刚到，就只好带过来了。小丑道具干什么用的？我最近工作压力很大，总是睡不着觉，然后什么事情都想做到最好。一个做心理咨询的朋友跟我说，让我体验一下小丑游戏。小丑游戏怎么玩的？小丑嘛，就是敢于把自己最滑稽、最荒唐的一面展示出来。他说这个可以释放压力，接纳不完美的自己。我告诉你，徐航，于家恩他心里有你啊，他看到了你那个药，挺担心你的。要不我们试试小丑游戏？你真的想玩？听起来挺有意思。可以啊，太好了，我也想玩一次，正愁着没人跟我玩呢。我是小丑，你是谁？我演别人，别人是谁？别人就是所有嘲笑你、欺负你、看不起你的别人。好了。深呼吸。现在呢，你就幻想你是大街上表演的小丑，你要取悦所有人，就算别人骂你、欺负你、嘲笑你，你要去逗笑他们。开始吧，加油！快点，来吧，小丑。表演一个。你就想象你这个小丑是全世界最白痴、最丑陋的，全世界的人都觉得你是最丑的，而你觉得你是全世界最好笑的。你真的太好笑了，你真的太好笑了。
真是对不起，对不起啊！对不起，对不起，我向你们道歉啊！替徐阳向你们道歉。哎，你们看，这里有个手机，表示歉意啊！以后绝对不会再发生这样的事情。徐耀，你怎么了，徐耀？徐耀，你没事吧？徐耀，我突然想起来了，当时我那个同学的妈妈吃着我爸的鼻子味，她说穷生奸计，富长良心。15号楼3107。我不要我爸再为我弯腰了，不要他再为我道歉，我要让他为我骄傲，我要让他把弯下去的腰杆子给我挺直了。我懂了。你总是说徐耀的药是光宗耀祖的药，所以世俗意义的成功对你来说那么重要。可是徐耀，错的又不是你，也不是因为钱你就……我本来这件事情已经过去了，我没有想了，就怪你。过去多少年的事情，又想起来了。我想起来了，我爸卑躬屈膝的给人道歉，他还在我面前骗我，跟我说别人相信了不是我偷的手机，但是其实我在办公室外头，我什么都看到了。你这么一说，我突然想起来，你走了以后，你也知道我妈那个人她脾气不好，当时叔叔他啊。我知道那个事情两码事，那时候是我不对。下次回成都，我好好请叔叔吃饭。我也对不起他。
好巧啊，亲爱的。给李念欢暖房，你也要送玫瑰花吗？这是给你买的，我掐指一算，连我都邀请了，那肯定也邀请你了。哎，你最近怎么回事啊？怎么都不理我了？我哪儿得罪你了？忙。就算蹲个马桶，也有时间回条消息吧？怎么着，忙到都不蹲马桶了？咱俩什么关系啊？我非得回你信息啊？咱俩什么关系你还不清楚吗？那能是普通关系吗？原来你这么走心的，你第一次？你管我是100次1000次呢？那走心还分经验吗？郝晨实，你清醒一点，咱俩呢什么关系都没有，你也别一口一个亲爱的，更别自以为是我家里人来掺和我家里的事儿。哦，我知道了，你是说我请妈妈吃饭的事儿啊？我也没想到她会说这些。你看我笑话有意思吗？不是，我是看你太忙了才请阿姨吃饭的。哎，赵琪琪，你们来的挺早啊。累不累？不累。哥，赶紧把这些东西收拾收拾，他马上要上来。你慌什么呀？正好给他们表演一个。哎，你别闹了。我没闹。郝晨实看到我现在这个样子，他能笑话我一辈子，好吧？要的就是让他笑你。徐耀，这个道具我送你了。当你感受到压力的时候，你就戴上它，像小丑一样，哈哈哈大笑出来，你就能释放。哎，特别适合你。这有什么用啊？当然有用啊！我妈都说了，那些让你觉得最狼狈的事情，你自己先想，你自己都笑了，别人就不觉得可笑了。来，表演一个小丑，给爷爷笑一个。哎，算了算了。你别这样！你别闹了，他们快到楼下了，快！不成是哥哥，你这个玫瑰花是送给我的吗？那当然不是了，这是送给我女朋友的，对吧，亲爱的？不要他的，我一会儿给你买。许耀，许耀，于家安开门。来了来了。进来吧。Hello。漂亮呀！怎么样？不错吧？哎，别，许耀的位置那是，你在我旁边坐，酒都给你倒好了。
哎，你带，赶紧坐。倒上，快倒上，快倒上！啊，人齐了啊，那我来提一杯。首先呢，感谢大家来我的暖房 party， 然后你们是我在北京认识的所有人了，所以以后还要麻烦哥哥姐姐照顾我。那我们喝一杯吧，干杯！干杯！干杯！这次呢，我正式介绍一下我的男朋友赵昂。如果没有他，我很难以一个离婚女人的身份来到北京开始新的生活，所以十分感谢你。宝贝，别怕，我会保护你的。哎呦，那个，李年欢，赵昂是吧？嗯，多大了？干什么呢？许愿我干嘛呀？哥，你放心，我是真心喜欢李年欢的，我以后会好好待他的。我们吃点青椒土豆丝吧，啊！堵你的嘴。哎，你们俩坐下，我要敬李年欢。这酒别浪费啊，我带来的好酒，敬你过上了我最想过的人生。一个有钱的单身女人和年轻帅气的新鲜男孩子，谈着令我羡慕的爱情，真好。其实我就是那种又有才华又帅气的新鲜男生，就是最近没那么新鲜了哈。但是我的才华和帅气都跟我的皱纹来，我们三大美女翻倍了，你知道吧？这杯带上我呀！来。哎，既然要是都这样的话，我觉得我也应该表演一个了吧？我这么有才华，我那么多的笑话。哎，你行了吧你说的笑话都不好笑。你觉得不好笑，未必别人觉得不好笑啊，对吧？来，我给大家讲个笑话啊。从前吧，有一个好吧，有一个坏吧，有一个随便吧，三个人是特别好的朋友。有一天啊，这随便吧就问这坏吧说：“坏吧，咱们晚上和谁一起吃饭呀？”你们猜这坏吧怎么说？亲爱的，你觉得这个坏吧他应该怎么说？随便吧。坏吧说：“咱们和好吧。”不好笑啊！我还有事儿，我得回家给客户发个资料。你们玩开心啊！哎，那你喝酒了，我给你找个代驾，我陪他下去啊。不用了，哎，你们玩开心啊！我已经叫了代驾了，你回去吧。你怎么又生气了？就算笑话不好笑，也不至于这样啊。郝晨实，咱俩不是情侣，没有什么和好不和好的事儿。你是自我洗脑的太厉害了吧？如果你代入感那么强的话，我妈当时找你要20万，你干脆点给她就得了。张青，我是真心喜欢你，但这份喜欢不是说我给你妈20万就可以去证明的。你真心喜欢我呀？当然。我们买东西的时候都会跟老板说：“老板，我是真心的，给我打个折吧。”你看，真心往往就是这么不值钱的。我虽然说不想认同，但我不得不承认你说的很有道理。走了。您好，代驾为您服务，请问您是手机尾号4540的车主是吧？是。
你不是你们家庭的附属品，你没有必要因为家庭的期待委屈你自己，而我就更不会让你受委屈了。20万你要我马上给你，但你妈要我绝不会给，因为她没有权利给你的人生定价。至于没有经过你同意就和阿姨吃饭，我道歉，对不起。你现在做什么工作？我有一个乐队，在酒吧跑夜场，一个月挣多少钱？几千块钱吧。够用吗？偶尔也不够，但我妈会偷偷资助我。你以后打算怎么办？一辈子都跑场吗？艺术家好吗？雨轩，你管管你前男友吧，他干嘛呀？查户口啊？打探一下也好，爱情刚开始的时候都是轰轰烈烈的，但是总归要回归生活的嘛。你现在北京也安顿好了，你们得对未来有个规划了。哥，我跟你讲，欧洲有个音乐节已经邀请我们乐队了，如果我们表现好的话，他们就会跟我们签约，那后面的日子根本就不用愁。艺术家，我就想知道你现在住哪儿。不会住这里吧？应该不会。不过好像也行，我还能省一份房租。你不觉得你们现在发展的有点太快了吗？啊？不行啊！我跟你说，你不能住这。你帮他说话。行吧，我这就去制止他拷问你的心上人。你现在还年轻，他过完年就30了。你们如果真想好好的在一起，那我觉得就得为以后打算打算。总不能结了婚以后没钱了还找你妈妈要钱吧？佳姐，我问你个问题啊。耀哥在爱情里面一向都是这么理智的吗？这谈恋爱又不是做数学题，非得1+1等于2啊！你问我干嘛？我哪知道？你们俩不是情侣吗？谁说的？就刚才呀，郝晨实讲那个不好笑的笑话的时候，笑的一瞬间，你们俩的眼神啊，都本能的在人群当中找彼此的眼神，我都看到了。我没跟你说过吗？他们2个不是情侣。不可能，他们俩要不是情侣，就把我的脑袋砍下来，给你们当凳子坐。为什么？我在酒吧得出来的结论：一群人聚会，你笑的时候，你看的那个人就是你喜欢的那个人。我都看到了。刚才他们俩就是笑的时候都看了彼此。行了，我先走了，明天我还要上班呢。啊，我也走了。等一下啊，今晚不许在这里过夜。我就住对面楼，我马上还回来。知道了。老骨头。送你回去吧。不用了，你也早点回去休息吧。没事，我吃多了，走走，消化消化。刚才赵阳说的，你别误会啊。放心吧，我没误会。
咱俩就是习惯性的看对方，毕竟在这一群人里面，咱俩的笑点相同，大家都没笑，只有我们俩笑了，看对方才不会尴尬。今天下午我想亲你的时候，你没有回避。我很想知道，你现在心里还有没有我？你知道吗？苏毅跟我表白的时候，我满脑子想的全是你。佳儿，你可不可以再等等我？等你什么？等你发财，等你成功，等你功成名就。我曾经试想过无数种清除掉我俩过去的往事，因为这样子的话，大家彼此都不会那么难受。请你不要说了。我觉得现在这样挺好的，真的挺好的，已经够了，不要再了。什么叫已经够了？所以我还有路。今天收工了，就晚点说。只要你心里还有我，那就一定回得去。你所说的江湖义气，只是因为看到我吃药了，可怜我、同情我，是吧？对啊，所以请你好好吃饭，好好睡觉，好好调节你的压力，别再让我同情你。来了。谁呀？哎，你怎么来了？想你喽。快进来，你在这儿坐一会儿，去给你做早饭。我突然觉得有一种自己家的感觉。今天清晨我醒来的时候，发现自己在一个陌生的城市，家里边没有人，父母也不在我身边。那个时候真的有点害怕，朋友们都去上班了，只有我无所事事。就在这个时候，你来了。我就知道你会害怕，所以我定了很早的闹钟过来找你。我本来是想给你买早饭的，后来发现兜里面只有200块钱了，在花和早饭之间，我选择了花。你不会生气吧？我为什么要生气呀？因为没用啊，谁会拿仅有的钱去买没用的花呢？我喜欢这份没用。以后呢，你负责花，我负责早饭。坐。怎么样？想好了吗？想什么？就是上次我跟你说的，如果你觉得是因为感情的问题，你无法再跟我共事下去的话，我希望你可以保留你的股份，等我融到资了以后再买过来。那岂不是赔了夫人又折兵，不划算的买卖？那天是我唐突了，现在是繁星命运的转折点，我们应该齐心协力往前冲。
不是你唐突，是我对不起。没有对不起。谢谢，谢谢你。走吧，上班了。不好意思，于经理早。徐总早。听说于经理升职了，已经是副总监了，恭喜啊！谢谢苏总。所以你千万不要在工作上去针对那个女孩子，否则的话，徐耀会把你看低了。不如去想一想，那个前任教会他什么了，而最终又让谁得便宜了？于总监，你说，谢谢你啊。谢什么？上次的危机处理得很漂亮，连我爸都夸你了。所以年度营销方案，你们要是有思路，就来我们公司碰一碰。谢谢苏总。你干嘛呀？你一大早的，没睡醒？不是，你让一下。凭工卡登记并推荐3人注册，每人可免费使用1个唯一派衣箱。我们发代金券，他们就来个免费。这么巧，在我们楼里，是因为我们在这楼里吗？报复我们上次舆论战把他们拖下水？不至于。如果是我做案子的话，也会在这栋写字楼里头。按北京写字楼区域的属性分类，咱们这块算是潮流圣地了。相对于海淀、中关村科技公司集中的写字楼区域来说，咱们这边的女白领对穿衣打扮的要求更高。那我先走了。在，你接着说。投户外电梯广告的策略是，目标受众集中的写字楼区域大力投放，目的是拉新，做用户增长。但我刚才说的，对时尚潮流没那么注重的写字楼区也会投，目的是打品牌知名度。如果唯一派的市场预算够多，他们一定会这么办。按你这个思路来说的话，唯一派的户外电梯广告已经投放到北京大大小小所有写字楼的电梯了。早，亲爱的。哎，张总，你看不到我吗？这里是公司，你能不能专业点？许耀花大价钱请你来当副总裁，不是让你整天脑子里想些风花雪月的事儿。风花雪月的事儿，你是这么想我们俩的？电梯里的广告牌你看到了吗？看到了。你不着急吗？你天天堵我。张总，你误解我了。我今天来是想和你好好聊一聊我们年度营销的需求。你要是不感兴趣，那我就先走了。这样子啊？那你说话你能别大喘气儿吗？能啊。今天一大早，我们苏总给我打电话说看了你们的项目复盘报告，觉得你们做的特别好，想邀请你们加入我们年度营销的提案，所以我今天是满怀了工作的热情，第一个就在公司报道了。郝总，
对不住了。哎呦，你看我一大早起来啊，有点起床气。不过是这样子的啊，于家安现在是副总监，由他呢全权负责繁星的年度方案竞标的事儿了。工作上的事儿呢，你找他就行了，反正你们都是老朋友了嘛。好的。不好意思啊，迟到2分钟。我到楼下找张总聊了一下竞标的事儿。是都看电梯里那广告了吧？我知道他们这一轮烧钱抢市场对我们的冲击力挺大的，但你们俩也别这么丧着个脸呐。对呀，广告嘛，我们也投呗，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人家1个亿的教育市场，咱那几个钱怎么跟人比这个投广告多呀？我们没有1个亿，到底是要做品牌还是要做流量，我们得考虑清楚。公关公司说的好听，小孩子才做选择，成年人品牌流量全都做。但是首先你得是一个兜里有钱的成年人。可是唯一派的势头你们也看到了，市场瞬息万变，再这样搞下去，他们就后来者居上了。我们不能在打头阵的时候就输给竞争对手，一招被打下，后面想翻身可就难了。那也得看人财务大姐同不同意啊。说来说去就钱的事儿嘛。我爸这几天集中看了我们的市场反馈和未来布局计划书，他很认可许要自建洗衣工厂和搭建物流体系的做法，也看到了最近我们因为做这些事情，账面上现金快速流失，他想再投。投多少？先让我们估值，他再要15%。不行。为什么？不是，洗衣工厂马上就要进设备了，付完了钱，咱们账上可能就清零了。是，我们每次没有钱就找老苏总来投钱，这对于老苏总来说太不公平了。有什么不公平？他有钱，我们有股份，花钱买股份怎么不公平了 ？bingo。在我们对于繁星未来前景并不明朗的情况下，我无法判断2位苏总对于我们的投钱到底是出于私人感情，还是出于对于繁星未来的肯定。不管是哪一种情况，我都不可能让你们在前期再担那么大的风险。徐阳，你冷静想一想。不好意思，你让我冷静一下。周，我说说他。徐阳，徐阳，徐阳，你没事吧？徐阳，怎么还把门锁上了？徐阳，其实你要了他爸这个钱，就可以大展拳脚了。把咱们这物流体系搭建起来，不就运转起来了？干嘛那么重感情呢？投资是有风险，但他愿意承担风险，关你什么事儿？这不是光重感情的事儿。什么意思啊？如果他爸拿了15%的股份，他们父女俩就等于是绝对控股。这笔钱拿的倒是轻松，可以缓解暂时的压力，男人却后患无穷。但凡我对繁星还抱有50%的希望，我都不应该选择一条让自己暂时轻松，但是给未来埋雷的路。你小看你了。情感是情感，账还是要算。我很怕有一天，当我跟苏毅发生分歧的时候，我必须要无条件听他。我知道，
无论是于情感还是利益，你都不会要这笔钱的。但是现在我们太难了，没钱你让我怎么做市场啊？创业之前你跟我说过亲兄弟明算账，那么现在我问你了，兄弟，账呢？开始烦了，烦就对了。账是没办法给你算了，我药有2颗，你吃不吃？哎呀，哎，之前那几个投资人不聊得挺好的吗？都说保持联系，怎么就没意向了呢？什么是投资？你不是问我什么是爱情？那什么是爱情？你还是问我什么是投资？这俩都太深刻了。苍白的语言已经限制了我的表达。就像我们在相亲的时候，遇到不来电的女孩，往往都会说保持联系，但真要让自己动心的，就会马上下注，立刻行动。是爱情，也是投资。那些说保持联系却再也不联系的，往往都还在观望。原以为你比我更懂投资，没想到比我更懂爱情。爱情跟投资有的时候很像，在低谷的时候买入，可能风险最高，但往往回报也是最大的。唉，繁星现在是低谷，你许耀的人生也是低谷。看来他爸更看重的不仅仅是繁星的潜力，还有你的未来。你看，苏毅表白被拒，回了一趟上海，直接就把投资拉回来了。这父女俩